世界各地的莲友，还有我们在座真国寺的常住，大家早上好，阿弥陀佛。师父今天要跟各位报告的是佛与魔鬼。有一个人呢，他就问了禅师，他说世界上最可怕的是什么？禅师就说最可怕是欲望，我们要追求的那种念头、执着、贪求，要去占有那个心，没有办法停歇下来，这个欲望是最可怕的。那个人问了以后就满脸的疑惑了，禅师就说你听我讲个故事吧。于是禅师就说了下面这个公案。有一个很出名的画家呀，他想画佛跟魔鬼，但是在现实当中找不到他们的原型啊，他的脑子里怎么也想象不出他们的样子，所以他很着急。在一个很偶然的机会啊，这个画家去寺院朝拜，无意之中发现了一个和尚啊，他身上的那种气质深深地吸引了这个画家。于是画家就去找那个和尚，向他许诺重金呢，条件是他要给画家做一回的模特儿。画家的作品完成以后呢，轰动了当地啊。画家就说那是我画过的众多作品当中最令我满意的一幅画，因为给我做模特的那个人呢，让人看了就认定他就是佛了。他身上的那一种清明安详的气质可以感动到每一个人。画家最后也给了那一位和尚很多钱呢，实现了他的诺言。就因为这一幅画，人们不再称他为画家了，而称他为画圣。过了一段时间呢，他准备开始着手要画魔鬼咯，但这又成了他一个难题啊。到哪里去找魔鬼的原型呢？他探访过很多地方，找了很多外貌很凶狠的人，但没有一个令他满意的。最后他终于在监狱当中找到了。画家高兴极了，因为在现实中找一个像魔鬼的人实在是太难了。当他面对那个犯人的时候，那个犯人突然间在他面前痛哭失声了。画家奇怪极了，就问那个犯人是怎么回事呢？那个犯人就说，为什么你上一次画佛的时候找的是我，现在画魔鬼的时候找的还是我呢？画家大吃一惊了，于是又仔细看了看那个犯人一眼，就说道，怎么可能呢？我画佛找的那个人气质非凡呢，而你看起来就一副纯粹的魔鬼形象，怎么会是同一个人呢？这太奇怪了吧，简直让人无法理解呀。那个人就很悲痛地说，就是你把我从佛变成魔鬼啦，就是你。画家就说，你为什么要这么说呢？我并没有对你做什么啊。那个人就说，自从我得到了你给我的那一笔钱以后，我就去花天酒地，寻欢作乐，纵情的挥霍，到后来钱花光了，而我却习惯了那样的生活，欲望已经一发不可收拾，于是我就去抢别人的钱，还杀了人。只要能得到钱，什么样的坏事我都能做，结果就成了今天这个样子了。画家听了他的话，感慨万分了。他惊叹人性在欲望面前转变得如此之快，人是如此的脆弱。于是他将画笔给扔了，从此以后再也不作画了。禅师说完了这个故事，便闭目不语啊。而那个人已经从这个故事当中知道了答案了。原来这个世界上最可怕的就是人的欲望。各位对外在很在意，一直想贪求，想占有它，但是到最后生不带来死不带去，没有一样东西你能带到另外一个世界。这无形之中有这个欲望的纠缠，你永远摆脱不掉。
我们的灵性就肮脏了，就污染了。人一旦堕入追逐物欲的陷阱当中，就很容易迷失自己。你想要抽身是很困难的，所以人性不能跟贪念在一起。人的欲望越多，就会越不满足，就会越不快乐，就会有越多的烦恼。所以禅师告诉我们，钱如枷锁，贪是坟墓，追逐名利，最终总是一场空啊！只有洗去心中的种种希望，放下贪欲，回归到平时的本质，你才能够看破世间的一切荣华富贵，犹如过眼云烟，毕竟都是无常的色相，也才会体验到生命的无尽喜悦跟安乐。各位，我们往往被欲望给占有了，迷失了自己，所以佛一再的告诉末法众生，你们应该要赶紧念佛，因为名号里面的光明能消除你无始以来的业障。一旦名号出口，所有过去累生累劫的罪业就能够化消。因此我们每一个人要赶紧念佛，因为我们没有那种定力，没有那种禅定的基础，很容易被外在诱惑了。一旦诱惑了，你要摆脱是很困难。因此我们要赶紧念佛，一心投靠阿弥陀佛的救度，脱离这个娑婆世界，往生西方净土，你就必竟能够成佛。这个才是我们终极目标。我们今天利用这个公案来告诉大家，人世间最可怕就是欲望，没办法去停止的。所以我们应该要随时回光返照，提醒自己外在都是虚假的，非常可怕。我们要赶紧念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